那接下来让我们有请周密。啊，现在还蛮期待有没有上台唱。今天选这首《野百合有春天》的理由是想送给我的妈妈。你知道我爱你上你愿意面对世界永不变，难道你不准回头想想昨日的誓言，就像你留恋开放的虚空，娇艳的水仙，别忘了山谷里寂寞的角落里，野百合也有春天。野百合也有春天是被翻唱次数最多的中文金曲之一，世事虽潮起潮落，这首歌却大浪淘沙一样留在心头，轻盈嘴边，在不同的时间段反复琢磨，又总能体会到一重重以往不同的味道。记忆中那样熟悉，以我出道到现在已经5年时间了，刚出道的时候会背负很多大家的质疑和不好的声音，所以我没有让我的妈妈刚来到现场看过我任何一场演出，因为我担心妈妈看完演出之后会担心自己的儿子到底 O 不 OK。 今天对于我而言是另外一种挑战。大家好，我是舒婆千里啊，所以舒婆是你的 MMM 啊，我们是个最近要找你最近要我去请个朋友过去了，祝你哥哥加油！不朽之名曲，重塑经典，超越期待，让我们有请今晚的最后一位歌手周密。我是周密，我来自 Super Junior M 组合里的中国成员。我去韩国7年了，然后在韩国培训出道，但这些年里面我一直有个遗憾，就是不能唱歌给我的父母听，因为我从来没有叫他们来过现场听我唱歌。但是今天呢，我很开心选到了一首罗大佑老师非常经典的歌曲《野百合也有春天》。这首歌曲是我的母亲非常喜爱的一首歌曲，我要借着我们不朽之名曲这个舞台唱这首歌给大家听，希望你们喜欢。知道我爱你想你愿意念你深情永不变，难道你不曾回头想想昨日的誓言，就算你留恋开放的角落娇艳的水仙，别忘了山谷里寂寞的角落里也百合有春天。说你将离去，
忽然间我开始失去我自己，可直到我爱你想你愿你念你深情永远，难道你不曾回头想想昨日的誓言，就算你流年开花在水中娇艳难水仙，忘了山谷的寂寞的角落里，夜半如夜有春天。怪不得那么多年轻人喜欢周密，他真的太有实力了。为什么选这首歌？因为我妈妈特别喜欢罗大佑老师这首歌。我现在出道五年了，我让他们就是来到现场看我任何一场演唱会、一场活动，因为我觉得他们的儿子现在还不够完美。我妈妈快过生日了，我选了这首妈妈最喜欢的《野百合也有春天》。大佑老师，没有想到你的《野百合也有春天》可以作为一个儿子的生日礼物献给他的妈妈。我很开心，我们是可以这样发光发热，因为流行歌曲，当然会有觉得流行歌曲好像很容易，其实流行歌曲是不容易唱的，因为太多人在唱流行歌曲。恭喜。